竟係打邊個位置？因為咧，佢以前喺河床咧比較多係靠右手邊嘅一個進攻啦，進攻中場啦。咁其實咧嗰場波擺係咁擺嘅，咁啊擺喺中鋒中場中嘅位置，但係佢比較多喺活動喺右路。咁啊，但係咧上一場波咧睇到佢嘅身形同喺河床嘅時候嘅身形咧完全兩碼事。少少發福。係啦，所以咧嗰場波咧應該係一個調整狀態嘅一場波，第一場波。今日就我哋睇到深圳隊嘅正選咧，其實有啲比較大嘅變動啦，就右閘換咗啦。咁啊，張遠亦都頂替咗普拉尼金職啦。咁同埋咧，華卡素今日踢翻正選啦。咁啊，昆達魯咧就如無意外可能會踢翻咧就所謂嘅應接中鋒啦，或者一個攻擊中場啦。高林今日就踢翻正選啦。咁啊，卡迪斯同埋艾基安邦都喺度。彭峰對於深圳隊今日呢個正選嘅安排有啲咩睇法呢？因為上一場波咧就姜志鵬咧就打一個防守中場的位置，他同李賢一搭嘅，我相信咧就係華卡素啦，咁啊翻嚟球隊咧時間唔係好長嘅情況之下咧，驚受傷。咁如果係作為一個中超嘅球隊，如果你嘅進攻嘅三叉戟有，但係你中場冇保護嘅話咧，我哋都知道攞個中超冠軍嘅江蘇蘇寧有一個中場中好好嘅球員，攻防兩端。廣州恒大有保連奴，咁所以咧呢個位置係影響住深圳隊未來嘅走勢。華卡素上一場對荷蘭的比賽咧，就應該佢啱啱嚟到駐地兩日，其實大家都覺得佢唔會踢嘅，但係就佢都要踢，即係證明佢其實喺球隊之中嘅作用好大好大啦。我亦都講過咧，就話其實華卡素可能就係上一季廣州恒大同埋江蘇蘇寧嗰個區別啊，即係中場呢個好重要嘅防守球員嚟嘅。咁啊，除此之外咧，就右閘就今日換咗呢個 U23 嘅熱力江十拿爾。咁同埋就門將，我又想討論下門將嗰個位置啦。上一場張路嗰個錯誤，其實你點樣睇咧？佢係出擊嘅時間嘅判斷係有問題。咁但係咧，佢彌補咗自己第一個錯誤。第二個錯誤彌補咧，佢係冇繼續伸腳。如果繼續伸腳嘅話，會造成本方嘅球隊少一個人。係啦，咁所以咧就相比於國威嚟講咧，張路應該係毫無疑問係首發嘅一個第一人選。咁啊，青島上一場就贏咗呢個滄州咧，即係石家莊永昌啦。咁同埋就佢哋嗰場比賽用咗兩個外援嘅。咁但係今日咧，佢哋就只係用翻呢個拉當查咧，就上一場入波嘅球員咧就繼續正選。咁其他球員咧都係國內球員嚟嘅。咁啊，我諗青島可能佢哋最大嘅資源就話，可能球員同埋教練會比較了解，因為佢哋好多都係嚟自上海嘅球員，包括佢哋嘅教練都係嚟自上海嘅吳金貴。咁啊，呢個對手嚇咁嘅排陣一個外援。彭峰對於呢場比賽大致有啲咩展望咧？因為上一場波咧，其實青島咧係咁樣嘅，呢半版嘅人咧基本上係冇變嘅，用翻原版嘅人馬。咁啊，周信臣咧又係上海申花嘅，舊年已經喺青島上面表現得比較好噶啦。咁啊 ，U23 嘅球員，咁啊拉當查亦都係一個中鋒嘅支點啦。咁當然啦，上一場波佢哋比較打得多係一個防守反擊，咁係拉當查冇咩速度嘅，所以點樣壓制喺中前場咧，其實係對於深圳隊嚟講係非常之關鍵。咁但係咧呢兩個位置係變換咗嘅。拉當查就1.90米啊，呢位中鋒1.90米，一個好高大嘅中鋒啦。咁但係今日佢哋就即係單外援，咁所以而家可能外界會比較睇好深圳隊嘅情況。咁究竟深圳會唔會係即係喺聯賽攞到兩連勝咧？咁啊，同埋就佢哋嘅陣容會唔會繼續進一步變化咧？咁大家可以咧就係通過廣東體育嘅直播啦，支援廣體嘢咧就先跟上我哋第一場比賽。咁啊，第一場波咧就會有周維嘉同埋巨業咧就喺大學城嗰度咧就為大家旁述嘅。我哋睇翻咧就較早前咧深圳隊咧嚟到大學城嘅情況啦，鄭達倫啦，同埋頭先第一個行出嚟咧應該就係郭老夫啦。咁啊呢個就袁敏成嚇，咁啊呢位就華卡素，華卡素相當重要嘅球員啦。我一度都講咧，其實上一季江蘇蘇寧能夠攞到聯賽冠軍咧，其實華卡素係一個好重要嘅球員嚟嘅。咁頭先嗰位咧就應該係卡迪斯啦。咁就對於嗰幾個外援嘅表現咧，例如卡迪斯啊、艾基安邦啊、或者後邊上嘅華卡素啦，彭峰其實。你對佢哋嘅上一場嘅評價如何呢？我相信咧就上一場啦，我哋見到昆達魯喺只有自己嘅60%-70%嘅水平入邊咧，佢都表現咗好超班。咁啊當然啦，花都嘅體育場嘅球場嘅條件啦，係會比大學城會比佢好咧，令到阿昆達魯嘅發揮更加好咧。依啲都係有待驗證嘅。係啦，嗱咁啊，我哋咧就再預告一下咧，就今日嘅超聯廣體夜咧會有咧就兩場嘅中超直播啦，分別有咧就係深圳對住青島咧，同埋廣州城咧對住。重慶兩江勁嘅比賽，而喺比賽結束之後咧，就大概10:00咧，會去到10:30咧，楊茂峰同埋我咧會喺演播室咧，我哋一齊重温下咧兩場比賽嘅精彩畫面啦，或者一啲爭議嘅畫面啦，或者一啲嘅重要嘅球員嘅表現啦。咁啊，我哋一咧同大家咧係回顧噶，包括咧就深圳嘅昆達魯啦，同埋廣州城嘅古希美啦，會唔會就即係繼續帶領球隊攞到分數咧？呢樣嘢咧，我相信咧都係球迷關心噶。咁啊，今日咧就廣州城第一次翻返嚟23嘅主場比賽啊，今季嚇，咁所以我諗大家都值得關注嘅。
好啦，我哋睇到現場就著住橙衫呢一班，就係深圳隊嘅球迷嚇。呢個時間咧，我哋去廣告先。關注嘅，好啦，我哋睇到現場就著住橙衫呢一班，就係深圳隊嘅球迷嚇。呢個時間咧，我哋去廣告先。就係深圳隊嘅球迷嚇。呢個時間咧，我哋去廣告先。请饮力你打平。Where else is the north? 30 feet. Watch the NBA live. 请饮保心茶，天草丹心保心茶，保护你的心，助力你打拼。九江双蒸纯净轻负担，广东体育频道战略合作伙伴。纯净轻负担，九江双蒸。我哋马上嚟到大学城咧，欣赏呢场咧中超联赛第二轮嘅比赛，由深圳队咧对住青岛队。咁啊，两队咧喺上一轮都系赢波嘅。咁深圳咧就系经过咧一番嘅惊涛骇浪之后咧，就击败咗咧河南啦。咁啊，而青岛咧就击败咗咧就系沧州红狮吓。咁啊，今日咧就我哋睇到几位嘅呢个青岛嘅外援咧，佢哋暂时咧做后备嘅。咁咧就唯一嘅正选阵容嘅外援咧就系1.90米嘅拉当积，上一场比赛都有波入吓。咁啊，祖列高洛夫就上一場嘅指揮唔可以講佢好成功啦，但係就攞到三分呢樣嘢係最重要嘅，總算係開咗一個好頭啊！咁啊，今場比賽咧就繼續係作出一個比較大嘅輪換啦，有四個球員咧上一場係冇踢嘅。咁啊，彭峰，我覺得吳金貴可能係青島隊今年即係喺中超聯賽生存嘅其中一個好有力嘅武器。係啊，咁啊已經係可以叫做跨賽季啦，都比較好嘅成績啦。咁同埋咧就第一場波咧上半場唔輸波咧，都有一定嘅運氣嘅成分嘅。係啊，喺德國嘅科隆學院啊進修過啦，就對呢個現代嘅足球咧相當了解嚇。大家睇到佢其實啲造型咧，其實都好有呢個現代嘅氣息嘅。咁啊，大學城就我哋睇到個場地暫時嚟講就唔錯。咁啊，今日個天氣咧有少少嘅細雨嚇，咁啊，我諗就對比賽應該影響不大嘅。由深圳隊今日嘅正選陣容咧就換咗四位嘅球員嚇。咁啊，其中咧就伊朗嘅中衞咧布拉尼金積咧就今日係冇入到大名單嘅，而取代佢嘅咧就係華卡素。咁同埋就喺賽前都被寄予厚望嘅大衛俊咧，今日只係喺大名單咧，就冇出現喺正選嘅陣容之中。咁啊，今日深圳隊就應該著住佢哋另一件嘅主場嘅戰袍咧，就係橙色嗰件嚇，同山東魯能咧係頗為接近嘅嗰件球衣。應該係呢件波衫嘅顏色咧，回歸翻中超元年啦，佢哋攞到冠軍嘅嗰個賽季嘅顏色。即係珠江湖珠知道啦，帶住阿鄭智啊。李慧峰啊，李毅，阿陳永強啊，提亞哥，係啊，提亞哥嗰個年代啦，嚇咁啊，即係好艱苦嘅情況下咧，攞到中超嘅年年嘅冠軍嘅。張遠係翻嚟首發名單入邊啦，咁啊應該係打中堅嘅位置。咁啊上一場咧就郜林將隊長嘅臂章咧讓咗俾艾基安邦啊，而呢場比賽咧艾基安邦咧繼續咧就成為咧深圳呢個隊長，而上一場咧就犯咗錯嘅張路咧今日都係繼續咧深圳呢個正選門將。麥迪昆達魯咧後邊咧就係卡迪斯，仲有咧就華卡素，最後咧就係郜林啊。郜林上一場後備上陣，咁就睇下佢今日喺前方咧同呢個卡迪斯啦，或者係同艾基安邦個合作又如何啦？應該係可以擦到火花嚇。圍繞住青島隊啦，其實佢哋嘅弱勢咧，相對嚟講係佢哋嘅平均年齡啊。好啦，呢個時間咧，我哋交翻俾現場嘅兩位拍檔啦。
请全体起立，奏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歌。广东广播电视台，广东广播电视台体育频道，大家下午好。我们现在是在广州市大学城体育中心体育场，即将为您现场直播的是2021中国平安中国足球协会超级联赛第二轮深圳队对青岛队的赛事。画面当中呢，我们已经看到今天的青岛队的先发吴金贵的球队，在上一轮就是第一轮比赛当中，他们是以2-1击败了沧州雄狮，收获了赛季的开门红。当然今天的比赛他们面对的也是在上一轮2-1击败对手的深圳队，今天的深圳队的队长仍然是由阿奇姆鹏来担任，主裁判是王哲。今天呢，在现场由居业和维嘉为您带来比赛的评述。主裁判王哲呢，也是主罚了今年联赛的揭幕战。赛事方面，我们也可以看看今天深圳队啊，小克里伊夫对于外援的选择，相信是这段时间呢大家非常的关注的。而今天我们看到，经过取舍的情况下，瓦卡索进入到先发了，而上一场先发的中后卫布拉利甘吉今天呢是先坐在替补席，也就是在前场我们看到瓦卡索先发的情况下，前面有 AK 加上阿奇姆彭，中场还有上一轮两助攻的金特罗加上瓦卡索，可以讲中前场最豪华的外援配置已经呈现了。那么吴金贵今天看起来会摆出一个三中卫的体系，五后卫的阵型，他又怎么样来应对呢？小克里约夫上场比赛赢得了结果，但是过程我看各方面的反应还是颇有微词的。那么今天这样的调整，重兵负在前场，希望能够尽快的打开局面，一定是他的这个目标。我们也看时隔十多年之后再度穿上橙色战袍的深圳队，今天也是他们名义上的主场。深圳队开局会打得怎么样？这场比赛呢，深圳队在人员方面的变化呢应该还是非常大的，甚至让我们感到稍稍的有一些意外。因为巴卡索毕竟到队的时间呢相对呢比较晚一些，才一周多的时间，那么能否通过仅仅上一场比赛替补登场能够马上找到状态，其实呢是值得关注的啊。好的，上半场比赛开始了。上半场比赛深圳队从画面的左边向右边进攻，今天呢在进攻线上面大家可以注意啊，卡尔德克还是居中，另外队长的阿奇姆彭的位置稍微偏左，高林是代替了上一场在这个位置先发的郑达伦，他是打前场的右边路。中场三名队员拖后的还是有李元一，偏右的进攻组织的是十号球队当中的外援金特罗。今天右边后卫也有调整了，二号叶丽江代替了上一场在这个位置先发的这个球员。就球队来看呢 U21U23 的这个选择啊，上一场是周鑫，今天呢就变成了叶丽江。前面的三个人的轮转，我们也注意到卡尔德克现在跟阿奇姆彭瞬间又换了一个位置。而后防线当中呢，由于外援位置名额的这个占用，所以波拉蒂甘其实替补，今天用11号的张远和26号袁敏成搭档打双中卫，左边后卫是姜志鹏退回来打左边后卫。今天深圳队相较于上一场的先发呢，还是有三个位置的变化的。而他们的对手今天青岛队也有不少的变化，稍后我们结合青岛队今天的阵容打法给大家呢再详细的介绍。今天呢深圳队的几个换人呢基本上也是对位的调整啊，比较考验的是袁敏成和老将张远的搭档在中卫的位置上面能否顶得住对方高大外援的冲击。那今天的瓦卡索来到球队呢也就一个星期的时间先发了，上场比赛他打了25分钟，状态感觉呢还是需要通过实战来调整的。而今天呢就继续委以重任，在退防的时候呢跟李元一形成一个双后腰来保护金特罗。金特罗呢虽然是
位置上也中场，但是他对于防守方面的贡献呢可能相对要弱一些。直接找阿奇姆彭，李元一中间的组织，阿奇姆彭在要球呢，没有往中间继续渗透，而是交给右边的叶利江。青岛队一开场啊，这架势541的阵型已经呈现出来了。上场比赛全场被动的情况下，他们把握机会做得不错，2-1拿下了沧州雄狮。前场的抢断，周俊辰这球被断掉了，高林的直塞，要回来帮助防守的后腰王浩，周俊辰继续把球拿到，卡尔德克给他施加压力，往前的大脚球，裁判员认为叶丽江应该是碰到，所以给的是青岛队的界外球。王浩连续两场比赛都是作为青岛队中路的先发，跟他搭档的也都是在新赛季加盟的吕鹏，前北京国安的中场球员。直接的大脚找前面的中锋，来自克罗地亚的拉多尼奇，看他这个身板，哇，张远对抗当中吃亏了，还给王哲吹了一个犯规。对，确实呢，在身高和对抗力量方面呢还是有一定的差距。在锋线上呢，拉多尼奇呢他身高呢达到1.9米，而且非常的强壮。而今天呢，深圳队两个中卫，刚才我们介绍袁敏成和张远呢，他们身高呢只有1.85米、1.86米这个样子，所以呢对抗起来呢稍微是有一些吃力的。这刚才这球拉多尼奇啊，这手直接就已经架上来了，给张远施加了非常大的压力。注意周俊辰，他虽然是球队当中的U23球员，但是从上个赛季啊申花租借到青岛之后，他在边路的表现就给我们留下深刻的印象。上场比赛呢也是他为青岛队首开纪录的。阿奇姆彭位置很灵活，现在又到了右边路来，自己强行的突破，裁判员呢没有任何的表示。今天防守体系当中，青岛队可以说是比较保守的，开场之后呢他们也密集中路，也希望把比赛的节奏给降慢下来。面对现在中场呢又加了外援，包括前场几位主力外援呢上场比赛都有贡献的外援都在，可以说要避深圳队之锋芒，然后呢伺机抓反击的机会。对，所以在开场呢青岛队的策略呢肯定先做好防守为主。另外呢今天呢也是在阵容当中呢首发方面只有一名的这个外援的登场，所以在这场比赛之前呢还是希望能够啊以稳为主啊。这是在之前新闻发布会的时候吴金贵指导所谈到的，能够啊让球队呢逐步的找到比赛感觉啊。肖克鲁伊夫刚才我们一再的强调，就要抓一个抢一个开局，叶丽江这球没有能够传起来，还是由补位过来啊帮助防守的王浩将球破坏，深圳队获得第一个角球机会。今天呢在右边路叶丽江的助攻非常的活跃，与此同时暂时我们还没有看到在左边路啊姜志鹏往上助攻的身影，相信往后打下去的话两边呢都要平衡的这个使用。角球上场比赛金特罗是有过直接的助攻的，金特罗开到门前来，刘振礼把球打出禁区外，后边姜志鹏直接将球交回给金特罗，看金特罗的左脚，袁敏成还在对方的禁区附近自己选择突破，袁敏成他的传中球又让对方破坏出了底线，立鹏把球碰出了底线，又是一个角球。立鹏是在这个赛季才签约到青岛当中来，对，也是回归到球队当中。看金特罗跟阿奇姆彭的配合，离身体稍微有点远，对方两人关门把这球拦下来，外围还有瓦卡索，是一脚远射，球打高了。上个赛季中超冠军的成员，当然瓦卡索呢以往在西甲联赛效力的时候也经常展现他这很硬的脚头，他是有一脚远射的能力的。开场之后果然深圳队现在已经占据到了场面上的优势，青岛队为数不多的进攻也就是刚才拉多尼奇造成了张远一次犯规，能够把战火燃烧到深圳队的半场来。李元一金特罗，注意金特罗的位置，现在又到了中场偏左边，他在前场呢是相对灵活也自由度相对较高的，但姜志鹏要补出来的中后卫刘嘉申将球破坏，这还是开场之后姜志鹏第一次投入到进攻当中。今天由于明浩伦没有先发，所以呢姜志鹏就回到自己的老本行左边后卫的位置。对，今天深圳队呢两个边后卫呢都进行了一些调整，当然呢这两名队员呢姜志鹏和叶丽江呢对这个位置呢也都是非常的熟悉。
叶丽江在上个赛季也有一些在右边路先发的机会，但这名球员呢也是现役的 U23 的国青队的成员。对，他是上个赛季呢是外租到了北体大，在中甲联赛呢打了15场比赛，全部为首发。郝林形成了传中球，刘嘉申没有盲目的解围啊，寻找前面的队友阿卜杜拉。两个边路边后卫的助攻今天呢都非常的重要。这个问题呢我相信也是小克鲁伊夫呢是几天一直要思考要去解决的，因为上场比赛米浩伦在左边后卫的先发，而姜志鹏打了一个中场中间的位置，其实边路的衔接做得并不好，而球队基本上也依赖着金特罗在中场偏右背位置的控球，看他的长传的指挥。卡尔德克背身拿球很稳，姜志鹏再跟上来，郜林两个人打配合，姜志鹏看是不是往底线去，对方已经是三人围堵，球最后碰了姜志鹏出了底线，球门球。今天看王伟的位置，他是要在原本啊是左边路，上一场比赛呢是左后卫的先发，但今天呢因为杨宇的出场，他呢是换了一边，是今天呢在左边路呢是杨宇，右边后卫的位置呢则是王伟，所以王伟呢位置上也跟上一场比赛呢有所调整。另外呢刘健的位置呢跟上一场比赛呢也有所不同，上一场比赛呢是一个纯正的中后卫，但今天呢他呢在球队进攻的时候呢是往前顶一顶，打到中场拖后后腰这样的一个位置，而防守的时候呢有时候呢也退回到两名中后卫身前这样一个区域，主要是做一个中后场中前场的一个衔接。对，一个内部的直塞球，卡尔德克，刘嘉申盯得很紧，深圳队获得第三个角球机会。开场还不到10分钟的时间，队长一开场就给对方施加最大的压力，肯定是小克鲁伊夫的计划。那现在看看禁区里面怎么样去捕捉这种战机。金特罗，卡尔德克在中路，又是瞄准守门员的这方向，很靠近球门，打出来，姜志鹏再往右边路一分，还是继续找金特罗。队友的适当前插，金特罗没有给，再观察一下。青岛队收在中间，但这个高球瞄准了卡尔德克，李元一的传中不错，落点非常的精准。当然青岛队的两个中卫呢实际上呢在身高方面还是非常不错的，防空的能力呢也很好，这次呢在干扰之下，卡尔德克呢没有能够完全的顶上，顶到了球的下部，顶高了一些。来自李元一在边路的起球，实际上在上一场比赛呢对于卡尔德克高空球的输送啊，深圳队呢打的并不是非常多非常成功，这也跟整个中场的梳理也有很大的关系。而现在今天呢我们也注意到李元一继续在中场中路的这个先发，那以往来看他给我们更多的印象是在于自己拿球的往前的突破这种冲击力，但李元一连续两场小克鲁伊夫都委以重任，相信有他的理由啊。当然关于两队的战术方面的这种选择，我们在超然广体夜当中呢也会有我们的主持人陈宁还有我们的嘉宾杨鹏峰给大家呢做进一步的解析。今天是两场重头戏连场为大家带来，首先是深圳队对青岛这场比赛，然后这场比赛结束之后呢将会马上由广州城队回到越秀山主场的今年第二轮的这个比赛的直播，也请大家的一路锁定体育频道为您带来的精彩赛事。金特罗，叶丽江已经及时的插上了，落点相当不错。叶丽江呢由于速度没有起来，要跟对方两人缠斗，最后想搏一个界外球，裁判员也给了。阿奇姆鹏靠近过来，在叶丽江的身后呢有金特罗，李元一也过来侧影，直接找卡尔德克，连停带转身又让对方把球清理出去，刘健将球破坏。在右路呢深圳队是开场之后获得了第三次的角球了。刘健今天这个位置也跟上场比赛一样啊，他也是一个自己不是特别熟悉的位置的调动，看这角球没开起来，
连续开角球，那前点保护的是吕鹏。吕鹏前些年在北京国安没有太多的这个出场机会，但是来到青岛呢，这两场都是先发，但是角球落点不错。卡尔德克再顶，袁秉成裁判员认为是袁秉成最后顶出去的。这角球当中啊，不要忘了除了卡尔德克之外，袁秉成也是身高1.87米的高大的中后卫。这一次呢，金特罗的角球呢有了一些变化，前几次呢主要是把球开到这个门将的身前直接冲击球门，这次的位置呢罚得稍微靠外一些。确实是袁秉成把球顶出了底线，开局的施压已经有一定的效果了，而且呢在现在中场绝对占优的情况下，再加上有瓦卡索的出场，袁一呢要比上一场比赛更多的能参与到进攻当中去，他的位置可以沿着右边往前面推进，到对方禁区角的附近呢，他也形成过一脚不错的传中球。后场的倒脚，现在中后卫线上面两名队员张远压力就没有开场的时候那么大了，主要的注意力现在的球队还是进攻上面，看怎么样能打开对方的缺口。金特罗给叶丽江，叶丽江呢是联赛当中啊中超联赛首位登场的哈萨克球员，哈萨克足球员啊，2019赛季的时候呢，在深圳队呢首次亮相，而且一上来呢就觉得敢打敢拼，在右边路呢这种上下往返的能力还是不错的。对，当时就打上了主力啊。上个赛季外租之后呢，这个赛季回归到球队，感觉在身体方面呢确实比以前是强壮了很多，而且大家可以注意穿上了象征着主力右边后卫的二号球衣了。姜志鹏直接找郜林，故意遗漏，李鹏的解围打出来之后，瓦卡索重新组织。哦，这个球有点大意，金特罗让李元一要付出一张黄牌代价了。传球呢出现了失误，周俊辰带球打反击，推进速度也非常快，所以不得已呢只能够呢出现一次犯规去阻截青岛队的进攻。可以看周俊辰这名队员呢，虽然你看他的数据上个赛季也就一个进球一个助攻，但是他在球队的体系当中，特别是由守转攻的体系当中，是很重要的一枚棋子。对，奔跑的能力非常强，而且呢也有非常良好的脚下技术，而也得益于吴金贵跟申花良好的关系啊。我们说青岛队可以连续租借这位很有潜力的年轻的边锋。大脚球往前开，卡尔德克想直接找金特罗没能成功，刘健给王浩，卡尔德克回来补防也很积极。卡尔德克呢上场比赛是利用一次角球机会为深圳队呢打进第二球，可以说两位新到队的前锋上场比赛都收获进球了。金特罗呢也送上了两次助攻，对于开局是非常好。对，你找感觉的时候，赛季第一场就有这个感觉就来了，是很有力。青岛队这样的大角球有时候也是不得已而为之，而上场比赛呢也要注意啊，他们这种长传的反击，由于进攻线上面周俊辰还有今天右边路的阿卜杜拉，其实这名队员也值得关注，他也有很快的冲击的这个速度。对，所以呢像周俊辰和阿卜杜拉呢两个人在速度方面都有一定的优势，反击当中啊是青岛队需要重点啊依仗的进攻点。嗯，金特龙现在位置呢拉得比较靠近中场，瓦卡索再给李元一，看今天李元一的位置就比上一场比赛活跃多了，有了瓦卡索在中场的出现，李元一去到了左边路先回一回，所以李元一可以把更多的精力放在进攻上面，这才更符合他的特点啊。但瓦卡索这次的转移做得并不好，又是周俊辰，你看啊，他这段时间连续制造了深圳队的犯规，这转身摆脱做得非常漂亮，是很灵巧的一个球员。只有21岁，对，实际上上一场比赛呢在右边路的防守啊，就是 U23 球员周鑫呢暴露出一些问题，被对方抓了一些机会，所以才在这一场比赛呢进行了调整，用上了叶丽江。头球解围的就是叶丽江，还是刚才后场的要直接找周俊辰这个点。
开场之后，青岛队基本上没有什么攻势。对，那球队呢，这个还是挺老道的，从名单也可以反映出来，先发十一人有八名队员是30岁以上，对，经验很丰富的一支球队，再加上吴金贵的调教，这个防守立足是站稳了，也顶过了前15分钟。跟他们上一场比赛呢有一些相似，当时呢沧州雄狮呢在场面上也是占据了优势，所以呢青岛队呢他们也是考虑到比赛呢会比较困难，打得并不着急，还是比较稳健。因为球队呢在人员方面受到一些伤病的影响，确实呢包括多名主力队员呢是无法呢这出战比赛，尤其是在中前场方面，外援亚历山德里尼还没有能够及时归队，目前还处在隔离期，所以在进攻上呢是确实缺少一些办法。这也是难得的前场有进攻组织的机会，看青岛队拉多尼奇个人拿球转身的摆脱没能成功，阿奇姆彭再跟对方拼脚下，阿卜德拉呢今年已经24岁了，刚刚过了 U23 的这个政策的保护期，打双引号的保护期，但是他就是凭借上场比赛替补出场之后的助攻给吴金贵留下了好的印象，今天获得了先发机会。吕鹏跟李元一的对角，两个人都倒地，看这细节呢，这画面，今天总体来说对我的印象是青岛队要比上场比赛面对沧州雄狮的时候他们上来之后更稳了。上场比赛呢也许是也都是赛季的第一轮，也是遭遇战，虽然是以往比较熟悉的对手，但是那种紧张感让他们防守有点失误，但今天周俊辰又来，这是一个身体的对抗，合理的这对抗没有问题。竞争当中队员再次的倒地，我们看看王浩，哦，是头碰头了，最后周俊辰杀到禁区里面，是叶立江先出一脚将球解围。因为刚才的这个争顶头球，叶立江呢他是正面上去，所以呢王浩是有点吃亏的。青岛队获得了他们的第一个角球，这个时候呢比较多要去关注一下拉多尼奇如何去对他进行防守和限制啊。青岛队呢身材高大的球员呢比较多，由吕鹏来开这个角球，想打一个战术，叶立江跟出来了，吕鹏找了点，目标还是拉多尼奇，开进篮，高点卡尔德克控制，禁区外再往里面顶，王浩应该处于越位位置，他边没有举旗，守门员张璐将球稳稳的没收了。王浩完成了今天比赛青岛队到目前为止的第一次攻门，深圳队马上获得一次转入进攻的机会，瓦卡索外脚被分左边路，江志鹏直接起，卡尔德克的点过，立鹏头球解围，刘健再给周俊辰，前面没有人接应，再把球呢回到防线当中。对，今天4-5-1的这个体系啊，我们先看这一球，深圳队阿奇布鹏内部突进来，因为他左脚再往前突呢不太好处理，那金克罗第二排跟上，还是阿奇姆彭，卡尔德克起后点告连，但是球过了一点，这球传的稍微有一些大，江志鹏马上赶到，瓦卡索又有起球的机会，连番的冲击，高林的点也被对方后卫控制住，周俊辰先找拉多尼奇，拉多尼奇背身确实强，但是张远经验非常丰富啊，不让对方转身，紧紧贴住对手，被迫让对方呢出球。上一场比赛老将张远这个确实发挥了非常关键的作用。从深圳队后防线缺人开始，张远呢就好像已经被改造成了一个中后卫，而以往呢是三中卫的时候，张远上一个机会会更多。但今天考虑到外援使用的情况，还有呢就是在这个休赛期像乔威等等这些后卫都已经离开球队的情况下，张远要适时的补上来，
周俊辰回给后防线的刘嘉申，门将老将刘振礼，沿着右边路的推进，阿卜杜拉出现了失误。金特罗他的现在的踢法当然也跟他个人的这个状态还未达到最佳有一定关系，基本上拿球呢是远离禁区的，远离禁区利用他灵巧的这个本身的个人拿球能力，还有呢秀丽的传球脚法去组织进攻。阿多尼奇杀入禁区了，突然一脚冷射，张璐把这球呢给拖出去。因为前场的支援比较少，所以阿多尼奇呢基本上靠近禁区就应该算进入射程了，试一脚。上一场比赛呢就是通过一脚精彩的远射世界波为球队建功啊。那还是去年八月加盟球队之后拉多尼奇为青岛队进的第一个球呢，是终于开张了。这赛后青岛的球迷也说真香。袁敏成高林回撤到中场来拿球，对方这个三名防守中场加两个中卫一收缩，中间人非常密集，要跟人的突破了。阿奇木鹏假动作很漂亮，在线路上防守队员还有两个人。深圳队今天在两个边路给对方施加了非常大的压力，所以创造出来很多角球，那么要争取呢把握好这样的角球机会。那这是刚才拉多尼奇的射门，面对张远的防守，张璐还是保持注意力的集中。先看这次角球，这一路也是金特罗起高球，阿兰哦，阿兰卡尔德克这球呢泰山压顶之势要往下顶，顶一个弹臂，应该是砸到对方的身上了。另外我们在场边啊注意到青岛队已经是招呼队员做热身了，不过呢这个新加盟的像乌尔维斯塔德还没有暂时还没有亮相，因为武科维奇是青岛原本的主力中后卫，他有伤，刚刚伤愈复出，今天在替补席。乌尔维斯塔德之前也是有伤，所以呢两人都在替补席上面。接外球掷进来，看郜林，郜林往回一波，金特罗的远射，杨宇挡出来，外围瓦卡索赶上右脚，只能再跟卡尔德克做一个配合。瓦卡索还是要来一脚远射，卡尔德克，阿奇姆鹏没办法转身，在禁区里面找李元一，哇，你看这中间多少人，外围远射，江鹏打飞了啊！防守太密集了，所以几次呢把球送进去或者尝试射门呢，都打不开防线的缺口。这青岛队今天确实是够低调的，摆了一个铁桶阵，密集防守。你看，基本上这中场刘健、吕鹏、王浩全收回来，全收回来。而且这些队员呢本身也都是非常善于防守的球员，加上两边的杨宇还有那右边的王伟全都是退到自己小禁区附近，都是经验丰富的老将啊。我们有的说呢对于足球比赛来讲你破密集肯定是不容易，要队员呢保持耐心，在前场的适当当然像阿奇姆鹏那样的尝试一下做一些突破，去给对方呢制造更多的麻烦。卡尔德克高球落点控制非常好，保护王浩，王浩要往前突，阿多尼奇球给丢了，金特罗，阿奇姆鹏倒地，王哲吹上，对，利鹏呢在身后有一个明显的推人犯规动作，阿奇姆鹏现在基本上要扮演一个二前锋，因为前场来看，郜林的位置他是相对比较灵活，右边左边。但是阿奇姆鹏呢他的这个使用就是一个二前锋的使用，基本上呢他的位置在中间，是还要比他在边路的机会更多。利鹏呢脚下绊啊，上身呢去推，造成了犯规，也是给深圳队呢在前场获得一个位置非常好的定位球。这是给金特罗展现脚法的机会，金特罗人墙碰了一下脚球，
这么多的角球机会啊，看看深圳队能不能在这方面多做一些文章，多一些的变化。阿奇姆彭让王伟紧紧的贴住，角球还是转向后点去，哇，直接出了底线，埋伏在后点的是袁敏成。金特罗大多数的角球都是直接转向球门啊，哪怕呢可能有人碰不到球的话呢，也能够对球门形成一些直接的威胁。因为在禁区里面，卡尔德克肯定是对方重点看防的对象。那这样的话，其他的高点的队员，郜林还有郜林，对不对？袁敏成这些队员呢，你都可以在战术方面，出现一些变化，给对方呢更多的这种，你让其不能够首尾兼顾的更多的这种变化要做出来。对，也可以打一些掩护配合，为重点球员呢创造一些投球的机会。伊里江直接把球开出边线去了。渐渐的阵地战的组织，左边路姜志鹏也能上去，但现在对于两个边后卫的助攻的要求还是你要能跟队友做好配合，把这空间能够争取创造出来。上场比赛我们也都知道，对河南的比赛当中呢，卡尔德克其实得到边路的支援并不多的。是的，李元一给叶丽江转袁敏成，袁敏成可以说今年才来到深圳队，但是小克鲁伊夫对他太熟悉了。当年在执教重庆的时候，袁敏成就是小克鲁伊夫一手提拔起来的。对，当时呢小克鲁伊夫也是慧眼识珠啊，大胆启用了非常年轻的袁敏成。所以说我们讲执教第一个完整赛季，小克鲁伊夫他是有自己的去构建阵容的话语权了，引进了一些他想要的球员。高球，阿奇姆彭第二点拿到，看阿奇姆彭始终是背身等队友的支援，转到禁区之外，金特罗，金特罗没给瓦卡索，而是搓起来，漂亮。阿奇姆彭到这个位置呢，因为他就不像青岛队的周俊辰，周俊辰上场比赛就是这个位置打进球，他是左脚，所以阿奇姆彭呢犹豫之下，最终呢这球还是没有能形成给对方球门的威胁。李元一再给瓦卡索，姜志鹏已经在左边路等待。金腾罗他现在是没有往前突的这个速度，所以基本上是原地。青岛队再解围出来，拉多尼奇呢始终是在这一侧来接应，因为他来到这一侧一接应之后呢，能够给周俊辰创造一些做搭桥的工作。今天深圳队啊在前场就地展开的反抢非常成功，很多对方的反击球直接被深圳队呢就断下来了。像高林这样的传球呢也是不得已而为之啊，压力给对方并不大。瓦卡索马上又反抢，把阿卜杜拉的球给抢回来。金特罗现在居中组织。这克鲁伊夫也谈到了，上一场比赛呢也是金特罗差不多近一年的第一场比赛，所以他呢也是需要通过比赛呢去找回状态。确实在加入河床之后，虽然也有高光的2017赛季，但是在那之后呢基本上是打打停停，受伤病的影响时间是比较多的。所以金特罗我们也可以说现在基本上是他的五六成的这个状态吧。两个左脚将还是在中场偏左边路的配合，再转回来金特罗，好的，卡尔德克，卡尔德克顺过去，大河偏了一点，来了一记巧射，像四两拨千斤。阿兰卡尔德克这个球当然打的是很精彩，注意看这两名外援的配合，金特罗啊这种直塞球手术刀一般的传球是他的招牌了。对，尽管球速不是很快，但是呢地面球传得非常的精准，一领然后一靠再转身，瞄的就是守门员的右下角。看，别看这个高大的中锋卡尔德克也是能绣花的，在重庆之前效力这些年，每一年呢进球数字都是稳定的，都是十佳的进球数字。刘健，上半场打过了30分钟，
现在青岛队主要能制造威胁的这也就两个点，一个是周俊辰，还有呢他们的中锋拉多尼奇，直接找拉多尼奇，没有越位，那这个球打勾，助理裁判已经举旗了、举旗的时间呢是在打门了之后才举旗。就青岛队今天呢只能够依靠一些反击啊去创造一些机会，地面的进攻组织确实呢不是他们的强项，这球传球的时机还有往前插的这个时机控制得非常好，拉多尼奇确实没有越位，画面转回来，青岛队又打到了对方禁区，前场位置站位呢看再次发生了变化，郜林偏右边了，中间居中的反而是阿奇姆彭，阿兰卡尔德克去到了左边路，你必须要有一些变化，让对方的防守呢去无法适应，要不然这位置都给占死了。给利鹏施加压力，不错，抢回来一个界外球。金特罗直接找了中间的李元一，那还是金特罗。哦，一个穿裆漂亮，金特罗再想扣，对方伸脚刘健给吹了个犯规，一个变相呢是晃过了老将的刘健，刘健的36岁，在青岛阵中呢今天首发阵容里面有3位36岁的球员啊，青岛队的平均年龄呢是28.9岁，在整个中超联赛当中呢是仅次于申花的29.4岁，是排名第二位啊，年龄第二高，而深圳队平均年龄还不到27岁，今年呢通过阵容的这个调整，人员的引进要比去年下降的0.6这个数字，球队的年轻化的改造正在这个过程当中。金特罗比前一次定位球呢距离稍远一点，直接还是打门，打在门柱上面哦。阿奇姆彭获得一个角球，这段时间呢金特罗还是有不少的这种任意球的机会，看这脚球啊，就守门员刘振理其实没有扑到，刚好到门将面前的是一个弹臂，没扑到，手指碰了一下，结果打在了门柱上。脚球，这球呢放的稍微出来一些，助理提醒了一下，然后在禁区里面的后点，刘嘉申跟卡尔德克的正位置，两个人可能都有一些动作，王哲警告了一下，好，看看角球的效果如何。金特罗还是转后点，直接出了底线，角球呢缺乏一些变化。在场边我们已经注意到了青岛队的替补席的外援都在做热身了，包括伤愈复出的武科维奇他们的中后卫，还有呢刚刚加盟的挪威的国脚乌尔维斯塔德，以及上一场比赛先发的其实状态不是太好的波波维奇都在做热身。现在上半场也打到了后段后面10分钟，青岛队对于这个比分肯定是满意的，虽然呢你看射门的这对比相差巨大，但他们获得了两次机会也形成了一定的威胁。但深圳队反映出来的问题就是呢，尽管攻势呢非常多，射门也很多，但是呢都没有能够形成高质量的射门，对，都没有打在门框范围以内。其实上一场比赛深圳队呢也只有2次呢打在门框范围以内，最后呢收获了2个进球，这确实也是对于深圳队来讲存在的一个问题。上场比赛其实河南嵩山龙门队创造的绝对机会啊还有多于深圳队，是，但是今天对手青岛队相比于上一轮的河南队更保守，这给深圳队带来了要破壁级的更多的要求。转身了，再往前带，最后裁判呢没有吹犯规啊，卡尔德克成功的防守住了王浩，球回到瓦卡索的脚下，拉脚找郜林，问郜林的，直接传中打在对方的身上。一看这球啊传呢、杨宇也是经验老道，马上这手要收起来，还是要回到这老问题，破密集你定位球死球的运用，战术的这种运用很关键很重要。
金特罗在不断的试啊，还来，这球加了点搓的这个脚法，哨声已经响了，吹了进去里面，深圳队的犯规。那是阿奇姆彭，阿奇姆彭现在陷入到这种泥潭，对方的铁桶阵的泥潭当中，他没有速度发挥的空间。阿奇姆彭我们可以看到，他基本上也都是背身拿球，在对方密集的防守当中的背身拿球，跟队友呢敲一敲，坐一坐。对，其实需要他呢加强一些突破，因为现在尽管没有长距离的这种加速突击的空间，但是呢他毕竟呢脚下比较灵活，小范围之内的一些突破之后呢打开缺口，还是有机会呢送出一些好球的。大家可以比较上场比赛阿奇姆彭的那个进球，那是由守转攻的时候，河南队是有空间给阿奇姆彭能利用到的。看这回有一定空间了，外脚被传中间，凌空没打上，后点高林给踢飞了。在最后射门的时候呢，高林似乎有些准备不足啊。你看阿奇姆彭这样，他就有能有表现的机会和空间了，必须要打出一些速度来，有一些空间给他突破。那李元一球传的其实稍微有点越位，有点越位嫌疑。是，那阿奇姆彭马上这边路就来，换成左脚，直接呢自己更善用了左脚，外脚背往中间敲，这种尝试是好的啊，就是要抓节奏的变化。如果一直是一成不变的这样的进攻节奏，左边右边青岛队已经适应下来了。克鲁伊夫也在场边呢，看对队员的站位提出一些要求。其实适当的深圳队呢可以稍微回收一下，让对方呢往前压一压，这样的话反而会有更大的一个进攻空间。对叶丽江蹭了一下，出了边线。球队当中呢，除了叶丽江之外，徐浩峰也是现在 U22 的国青的成员。李元一回来帮助防守，但叶丽江啊，这大脚球开得不好，瓦卡索第一时间开到中场附近，前面没人。马上突击上来，你看这个站位，金特罗靠中间一些，对吧？就变成一个4231的体系。对，让金特罗的位置呢再往前稍微顶一顶。对，更靠中间一些，更靠近对方禁区。当然呢，金特罗他也有自己的客观的个人的情况，就是他可能现在尽量避免跟对方的这种接触，你离中间远，离对方禁区远，这样的接触就少了。所以金特罗呢，上一场我们看更明显，他好像都基本上在右边路靠边线附近拿球。今天更多出现在中间了。高林领得漂亮，给张志鹏，对方又碰出了底线。过了40分钟了，这么多的角球啊，现在是哪怕威胁都基本上没制造出来是不应该的。换成李元一来发啊，有变化了。刘嘉申防守卡尔德克，哇、哦，李元一直接给开过了，大家都没反应过来。但是袁秉成看追，态度很积极。就周俊辰一挡，裁判认为这不是一个犯规。角球开的力量还是有些大。李元一可以说在小克鲁伊夫来了之后，还是得到了绝对的信任。反正去年打先发还不像现在这样的一个感觉，这两轮打下来是一个绝对的主力。相信从1月份的冬训开始，李元一呢就状态不错。瓦卡索提前量给的太多了。瓦卡索大家也可以感觉，跟去年在江苏的瓦卡索比较起来呢，他现在他这传球啊，今天还是有一些瑕疵，有一些失误。当然这也跟他匆匆到队，之前这个来到国内的时间比较短有很大的关系。阿奇姆彭是不是要出来？王浩，哎，金特罗没传好，
周俊辰这球带起来了，他一带起来就麻烦，你看又是要一个犯规才能停住他。王哲现在过来警告一下叶立江，确实他这启动快，而且下盘特别扎实。看来每个对手啊都把深圳队防守的右路当成本方的进攻重点啊，因为基本上现在小克里渔夫可以用的右边路的牌呢都是 U23 的球员。对，除了第一场先发周鑫，今天叶立江，还有能打的就是徐浩峰啊，也是 U23， 都集中在一个位置上面，确实也不是很好，很理想啊。巴卡索急了，刘嘉申翻一个大脚拍回半场来，张志鹏旁边还有李元一的保护，张远，张远在十分钟打后啊，就基本上没有什么拿球表现的机会。金特罗，张远再给李元一，现在靠过来右边，跟叶立江之间的这距离太长了。张志鹏，瓦卡索现在在边线附近，但瓦卡索强突，急停一扣，你看这就是他的这状态，这个球也可以很明显的看出来，这都可以理解啊，我们说可以理解。那希望随着这个赛事的进程，能够渐渐的把状态给调整起来。是，我们还需要两三场比赛吧。阿卜杜拉，再加上拉多尼奇，那前面人不多，等了一等，传球也没传好。上半场马上要进入伤停补时了。李元一继续中间的拿球，高林回撤，瓦卡索又是传的不好，卡尔德克利用对方的这回拿球的失误，那很快又让阿卜杜拉给补回来，最后还是自己的犯规。通过我们的观察呢，看到卡尔德克个人的状态呢比上一场比赛呢要好了一些。看看上半场会有多长的补时的时间，应该也不多啊。可以讲今天的上半场纯比赛的时间到中段以后还是比较多的，我相信今天赛后的官方统计纯比赛时间要多于上一场深圳队的比赛。不危险了，我们这一球周俊辰，哇，打门张路虎第二下他扑上去摁下来，还好对方的进攻点不多。周俊辰的个人进攻能力呢确实是不错的，哎，就两个人，就两个人，进攻点不是很多的情况之下呢，就是依靠个人能力也能够形成一些有威胁射门，所以这也是给深圳队可以讲又提了一个醒了。今天这个比赛，所以在中场休息如何去布置，去限制周俊辰的发挥是相当关键。那上一场比赛，青岛队他也就是胜在机会的把握。上场比赛我们甚至可以比较来说，沧州雄狮啊，能给青岛制造的威胁要比深圳今天多多了。金腾龙直接再找阿奇姆彭界外球，深圳队前场的界外球，来注意这球，那就中锋拿球接转身很流畅，周俊辰这一趟假动作就扣过了叶立江，获得打门的机会。两分钟的补时已经过了一分钟了，高林没注意，大意了，对方马上防守贴上来，最后还吹了深圳队一个犯规，巴卡索反抢的犯规。那今天吴金贵确实他是很有针对性的布置，加了一个刘健，对，在
三中场呢稍微拖后一点，拖后把中间的这个位置给站稳了，基本上呢深圳队今天中间渗透不进去，而且本身像吕鹏啊王浩都是防守能力非常强的球员，反击也高球很坚决，外围王浩要转了，右边路阿卜杜拉，吕鹏，上半场时间到了，那这样的话双方在这场中超联赛第二轮的赛事当中0-0，上半场呢暂时互交白卷。在上半场的赛事当中呢，深圳队占据了控球的绝对优势，也创造了非常多的死球特别是角球机会，但可惜没有特别好的空门能够呈现出来。而青岛队这支球队呢，上场比赛2-1能够击败沧州之后也累积了不少的信心，我们看到防守线今天组织得非常好，有经验，而且呢感觉训练有素，就球队呢今天是给深圳队制造了不小的难题，怎么样破这个秘籍，怎么样把前场的人员更合理的这个调整，我们也看看中场小克鲁伊夫怎么样去做这个部署。同时呢我们也继续邀请大家关注我们的同事陈宁和彭峰在中场休息室给大家带来的评论，我们下半场见。一个高端平台，两种动力总成，三套四驱系统， TNGA 领式新驱动 SUV 威兰达，广汽丰田腰间盘出了问题，痛啊，用舒筋健腰丸专药专治，腰椎间盘突出引发的腰痛、腿痛、腰膝酸痛，舒筋健腰丸，广州白云山陈李济，从法国到全世界，赛车飞驰百年，激情澎湃，格兰披治成就你的梦想，格兰披治太阳眼镜彰显传奇与时尚，格兰披治型格当道，格兰披治赛车级太阳眼镜 Grand Peace Forever。父母无法分享他们每一次的成长，请关爱留守儿童。加班应酬熬夜，感觉心好攰，请饮保心茶，天草丹心保心茶，保护你的心，助力你打拼。酒精双蒸，纯净轻负担，广东体育频道战略合作伙伴。纯净轻负担，九江双蒸。继续是广东体育频道的超然讲体育，继续就送上中超联赛的双料娱乐，首先就是深圳对住星都的比赛，就杨茂峰和我就在演播室就跟大家回顾上半场的比赛。首先要辛苦我们现场的两位拍档周维嘉和巨业，上半场我们彭峰我们看看数据先好吗，就控球時間其實一個很絕對的優勢，65%-35%，但射門呢就次數都懸殊，不過射中目標呢就深圳是不中目標，而青島呢三次射門三次都中目標。咁啊，我想問一問彭峰啦，上半場兩隊嗰個發揮，特別是深圳隊嘅表現，你點樣評價呢？好像在將個成個進攻咧切開兩邊目標。咁啊，我想問一問彭峰啦，上半場兩隊嗰個發揮，特別是深圳隊的表現，你怎樣評價呢？好像在將整個進攻切開兩邊，立體的進攻，所以我覺得就在上半場深圳隊打得比較亂。其實第一場我們對河南我都覺得好像在個進攻上有點簡單，是啊，即全部後場一個場前，不是說不行，但是那場比賽其實我們看到的收效不好，這場比賽都沒什麼改變。還有一件事就是可能大家的注意力就集中在昆達路的身上，但昆達路今天上半場其實除了角球可能有個別的有威脅之外，有罰球的威脅之外，其他好像他的表現都一般。是啊，我們上半場都有一點畫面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作為就首發的球入面十號前腰位置最威的位置，比較多他是拉回來拿球的，其實呢
係今日青島隊其實是四五一啦，五個中場，劉健打咗個拖後中場，其實呢個位置是最需要係穿透中場的，咁啊佢需要出現在呢個位置，而不是李元一啊，包括啊華卡素啊，有時是頂替到佢位置出去到嗰啲位置去背身接應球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喺度控球，你喺度過嘅話咧，佢哋防線嘅兩條咧係好輕鬆嘅，咁完全唔需要係太多去保護佢。即係昆達魯其實上半場佢嗰個位置同埋或者其他隊友個配合嘅支援係唔夠嘅。係啊，唔應該係拉咁多位置出嚟嘅。咁包括咧，我哋見到啦，有一次係拉咗翻嚟，咁變咗人哋嘅防守球員咧，慢慢將個整體三條線嘅防守慢慢向前推，因為可能好多今日啊吳金嘅係啊，唔應該係拉咁多位置出嚟嘅。咁包括咧，我哋見到啦，有一次係拉咗翻嚟，咁變咗人哋嘅防守球員咧，慢慢將個整體三條線嘅防守慢慢向前推，因為可能好多今日啊吳金嘅人哋嘅防守球員咧，慢慢將個整體三條線嘅防守慢慢向前推，因為可能好多今日啊吳金嘅嘅擺放，或者其他隊友個配合嘅支援係唔夠嘅。係啊，唔應該係拉咁多位置出嚟嘅。咁包括咧，我哋見到啦，有一次係拉咗翻嚟，咁變咗人哋嘅防守球員咧，慢慢將個整體三條線嘅防守慢慢向前推，因為可能好多今日啊吳金嘅嘅擺放啦，係針對住佢係作為一個布防。咁啊，仲有一樣嘅就係、是、其實我哋睇到彭峰兩個閘。今天的助攻就啱影到呢位咧，嚇、這、呢個十那爾啦，同埋姜志鵬兩邊，其實佢哋個助攻係完全打不出嚟。係啊，我哋見到咧就係、是比較依靠前邊啦，咁啊三叉戟嘅一個組合啦，咁啊高林咧，咁啊同艾基安邦嘅配合啦，咁啊呢波亦都係作為喺中前場啦，嗱後衞冇參與進攻，咁呢、這個令到對方四五一嘅話九個人。咁你參與進攻有幾多人啊？一、二、三、四，咁仲要我哋見到咧，昆特魯冇參與埋入去。咁相對嚟講咧，上半場你話青島隊一定係頂得住。昆特魯最佳嘅位置大概喺邊個區域嗰度活動咧？我哋接住落嚟，等間可能都有啲片咧，咁啊可以形成到咧。如果你係可以將個波佢係帶防守球員嘅話咧，入嚟中間嘅話，我相信青島隊嘅中場中咧會比較集中喺度。咁你兩個邊會比較出現多空檔，咁令到。中鋒的卡迪斯會更多可以佔到兩個邊路，所以如果你拉出嚟嘅話，完全係起唔到呢啲卡迪斯中鋒嘅優勢。其實我哋都花咗好多時間咧，就講深圳嘅幾位外援啦。咁但係就我哋國內球員都可以講講咧，就今日姜志鵬換咗個位置啦，郜林今日正選啦。其實大致上你覺得佢哋個發揮又點樣咧？基本上咧就我覺得郜林咧稍為就第一場波。包括咧，我哋見到華卡素都係翻到嚟第一場波。咁呢種亂咧，我覺得第二場波都情有可原嘅。咁啊，對於郜林嚟講，咁啊，但係有一波咧，郜林喺進攻入邊咧，把握唔到機會咧，我相信需要喺中前場啊，包括大家個位置企好咗之後，而家依個其實依個位置係啱嘅。咁啊，艾基安波去咗左邊邊鋒嘅位置，卡利斯喺中間，郜林打右腳打左翼位咧，佢入嚟左右腳嘅射門咧。是很靠譜的以前啊，但是咧，而家需要停職狀態的情況之下咧，有啲浪費咗你自己嘅進攻機會。我哋睇到青島的球員咧，就同助理裁判投訴，就話呢個波越位，呢個波的而且確越位咧，但係就睇到佢就喺右邊嘅進攻啦，艾基安邦啦，同埋中間卡力斯踢唔中啦，及後去到阿郜林嘅射門咧，其實都係一氣呵成。咁但係就明顯感覺到就話，郜林唔係一個最佳嘅狀態。咁啊，下半場大致上深圳隊要作啲咩嘅調整咧？我相信咧就等間都會有一啲喺中場中嘅位置，昆特魯嚟到呢個位置之後，咁咧傳送咗兩次比較好嘅製造射門嘅機會，我哋一齊睇睇啊！嗱喺中間攞波，係咪令到對方嘅防守球員比較集中喺佢呢個防守點？其實兩個邊已經係出現咗好多空檔，咁係對於昆特魯嚟講，佢最需要出現嘅位置。咁我哋睇下呢啲傳送冇越位嘅呢波係。只不過艾基安邦係唔係好堅決，對自己嘅右腳冇信心。咁一個吸引到人喺中間，令到兩個邊後衞可以上到嚟，製造到好多傳中球機會俾卡迪斯。包括佢喺中場中路嘅傳送，亦都係好準。嗱，咁唔好咁深，慢慢將個皮球係向中路去連接。第二次嘅機會啊，即係昆德魯個位置，如果係更加可以靠近啲喺中場中路嘅話咧，我相信深圳隊嘅進攻。包括創造機會是越嚟越多。可唔可以你咁理解咧？其實深圳隊就喺中路嗰度缺少一個即係派牌，就類似頭先講兩下嘅傳送嘅球員。
係啊，咁啊，對於我哋深圳隱換啦，咁如果係昆道魯嚟到喺深圳隊嘅進攻體入邊咧，兩個邊我相信咧，郜林包括艾基安邦咧，佢哋喺邊路嘅話，佢哋嘅能力一定係強嘅，但係咧中間缺少串連，咁包括之前嘅塞爾拉斯嗰個普通話嘅譯音啊，即係咁啊，佢咧佢係比較多咁。係做一個中場王牌，斯拿斯係啦，挪威嘅國腳係啦。係啦，咁佢起唔到係喺連接中前場好多優質嘅中鋒嘅能力，所以咧引佢翻嚟咧，希望就係做一個組織進攻者。其實我諗佢就比斯拿斯個級數高好多，咁但係而家就話佢重傷之後個體重啊或者各方面嘅狀態慢慢恢復啦。好啦，我哋講咗咁多深圳隊咧，其實我哋都想講講咧就青島啦。其實青島佢上半場。控球時間和射門次數很少，但他們三次射門三次都中目標，這個時間我們又看看就青島他們幾次的埋門的機會。作為反擊的情況之下，中鋒拉當查拉當職一個擺脫，亦都是對於一個純中鋒的一個球員來說，在反擊裡面不會站死在中間，他可以牽制在邊路。因為九嘅大個子咧，呢個波好清晰咧，就牽制咗兩個防守球員，跟住完成咗射門，個波係中目標嘅。咁而呢一球就睇到啦，咁啊周俊臣咧就係射門啦，亦都中目標啊。好在咧就張磊有反應。咁啊睇到佢哋個嗰個其實個進攻方面咧，就青島隊都幾高效啊。係啊，我哋見到咧就稍為啦，咁啊喺中鋒位置攞完波之後，咁啊有啲反擊嘅機會出現，咁啊依啲係對於深圳隊。係呢場波一定係有準備嘅，我相信咧，如果係上半場失咗波嘅話，係咪可以更加激起深圳隊下半場嘅一個喺進攻上邊嘅一個變化？深圳上一場咧就對住河南隊咧，其實佢哋先開紀錄，佢開局都算係順啦，咁但係就個組織上咧仲係未見一啲嘅即係好有組織性啦，或者係好有呢個分寸啦，咁就呢一場就而家上半場係打成0-0啦，咁啊深圳隊嘅優勢係明顯嘅，但係亦都未見到佢哋有啲咩即係必入球嘅機會，呢樣嘢係令到下半場多咗好多個懸念啊！下半場咧就繼續欣賞咧就深圳同埋青島嘅比賽咧，繼續咧請阿維嘉同埋阿巨業咧喺現場咧旁述嘅。跟住咧我哋去到咧就8:00咧會有咧廣州城咧對住重慶嘅比賽啦。咁屆時咧羅偉文同埋何輝業都會為大家直播噶嚇，咁大家亦都可以咧就關注翻咧廣東體育頻道嘅公眾號啦，同埋廣東體育嘅加 A P P 啦，可以同我哋咧進行一個互動嘅。呢、這個時間咧，我哋要去廣告，轉頭翻嚟咧，再欣賞咧深圳對住青島下半場嘅比賽。腰間盤出咗問題，痛啦！用舒筋健腰丸专药专治腰椎间盘突出引发的腰痛、腿痛、腰膝酸痛，舒筋健腰丸，广州白云山陈李济。今天是我妈妈的生日，想买一束玫瑰送给她。是这个吗？这个你留着自己吃，来，他给你。多一份真诚，多一份信任。祝你生日快乐！坚守品质，与心同行。太奇食品，加班应酬熬夜，感觉心好攰。请饮补心茶，天草丹心补心茶，保护你的心，助力你打拼。一个高端平台，两种动力总成。三套四驱系统 ，TNGA 领式新驱动 SUV 威兰达，广汽丰田。腰间盘出咗问题，痛啦！用舒筋健腰丸专药专治腰椎间盘突出引发的腰痛、腿痛、腰膝酸痛，舒筋健腰丸，广州白云山陈李济。九江双蒸，纯净轻负担，广东体育频道战略合作伙伴。纯净，轻负担。九江双蒸，
好的，各位观众，欢迎您继续来收看我们正在为您直播的深圳队和青岛队这场比赛的下半场的较量。双方的球员呢已经是从通道当中回到比赛场地。我们也看到呢，在下半场比赛方面呢，应该要做出一些人员方面的调整。在场边的青岛队，我们看到了外援26号的武科维奇站在了场边。在上半场比赛呢，青岛队呢在总体的防守方面呢做得还是非常的成功，也是让比分方面呢保持在0-0。下半场比赛青岛队的换人呢是换上了武科维奇，换下了32号的杨宇。杨宇呢在上半场比赛呢是打在边后卫的位置上面，就等于这个换人是青岛队进一步加强了他们的中路防守。武科维奇是去年球队当中的绝对主力的中后卫，那这样他加入进来的话，球队里面看看是三中卫呢还是其他队员的这个位置让出来，要有一名队员呢去顶左边路的位置。杨宇上场比赛是替补上场打了一点时间，另外还有换人，青岛队是连换2个，包括朱建荣也上，换下了王浩。好，那这是一个比较大的变化了。对，球队呢中场是减少一个人了，王伟应该移到左边来，刘健可能打回右边后卫的位置，那前面加一个中锋朱建荣配合拉多尼奇。这也是上一场比赛啊青岛队我们说赢下沧州雄狮他们的关键的一个换人。没错，朱建荣的上场呢明显是加强进攻的一个信号，上一场比赛呢就是通过他在锋线上的做球为队友呢创造出来了机会。上场比赛他是上半场40分钟换上，马上第一次触球就为周俊辰创造了一个助攻，所以对方是一上来就连换2人呢，深圳队下半场做好准备了。对，青岛队的换人呢还是很有想法很有针对性，在防守当中呢换上外援加强防守，进攻上呢都派上一个进攻型的中锋，其实呢也是都是很有针对性的布置。看看具体站位啊会不会有变化啊，王伟还是在右边，整个球队当中呢现在刘健位置暂时没有动。我们先看这一次深圳队的攻势，左边姜志鹏，瓦卡索调动，高林在中间拿一拿球，李元一，这节奏啊还是要有一些变化，该加快节奏的时候要加快。金特罗给回瓦卡索，像这样的球顺一下就已经过来，姜志鹏一打一的突破，底线附近强行传中获得一个角球。上半场10个角球几乎没有给对方球门呢带来太大的威胁。对，在上半场比赛呢控球方面深圳队达到65%啊，占据场面的绝对优势，14次射门没有能够命中门框范围以内。当然金特罗那个任意球能勉强算一个。拉多尼奇跟高林刚才呢激烈的竞争出来之后，李元一先回一回，那瓦卡索是不是马上再起球，前面有阿奇穆鹏顺一步直接李元一的高球送进来，后点顶高了卡尔德克。这今天啊为数不多的边路的起球能够找到卡尔德克落点的。那瓦卡索，阿奇姆鹏呢在中间吸引了对方防守的注意力，周俊辰要贴着阿奇姆鹏，等瓦卡索在分边的时候，李元一的位置呢就有空间了，有空间很舒服的起球。这边呢周俊辰出现了一些受伤的状况，上半场比赛呢周俊辰这个点呢是青岛队在进攻上发挥最为出色的进攻点。作为国内球员同时也是 U23 的这个身份的球员，那像他这样的作用真的是很宝贵啊。这一直摸着这个膝盖是不是跑动当中啊，刚才那一下急急忙忙的补防让他有点受伤。左膝的位置，本镜头我们再看，他就跳起来落地了这一下，哦，应该是可能扭了一下膝盖，哦，问题不大。
对于跟主教练示意是可以继续坚持比赛。是。那现在经过人员调整，我们注意到青岛队是把刘嘉申移动到了右边路，就没有动。中间呢，上半场还是比较成功的这个组合，包括刘健在中间的这个发挥，让他继续在下半场的中场中路出现。那就是阵型结构呢变成一个442的体系。对，看第二点，卡尔德克一脚撩射呢显得有些操之过急，但是啊，我们注意到一个下半场开始之后的现象，就是现在深圳队你可以进攻当中呢能有更多的空间了。卡尔德克也现在有机会去直接面对对方的球门制造威胁。相对来讲，青岛队这个人员变化之后呢，在后场呢是少了一个人，在前场呢是增加了兵力，也是看看能不能有更大的一个空间让深圳队呢去创造出机会了。因为上半场深圳队大部分时间面对的情况是对方收在后面，收的还比较深，让你没有什么空间可以利用。现在变成了青岛队有想法了，有想法了之后他们的进攻投入更多的兵力，反而变成深圳这边你能够去由守转攻的时候就要抓住要利用。巴卡索将球破坏出了边线，青岛队在这一场半多的比赛，新赛季开始之后他们还没主导过攻势的这阶段，看看经过换人，朱建荣也有不错的状态，那得全场呢他们带来一些不同的变化。周俊辰就创造了一个角球，岛队本场比赛的第二次角球啊，上半场只有一次，只有一次。周俊辰他确实你看方这样直接他就给你找到点制造威胁。阿奇姆彭现在是创造了对方一个犯规，让王伟吃了一张黄牌。而你比较看深圳队那么多的角球，还不像对方这样直接他就给你找到点制造威胁。阿奇姆彭现在是创造了对方一个犯规，让王伟吃了一张黄牌，制造威胁。阿奇姆彭现在是创造了对方一个犯规，让王伟吃了一张黄牌。多机会是面对像李元一啊、郜林呐、他们的冲击。郜林现在又来到了左边路，刘嘉申呢现在打右边后卫，但他其实更多时候是一名中后卫的人，中卫，而且他的绝对速度呢并不是很快，对，所以看看深圳队能不能在左路啊打出一些速度出来。你现在是郜林，稍后是不是像阿奇姆彭也可以尝试一下，还有助攻上来的姜志鹏。接外球，刘嘉申顶第二下马上破坏，阿多尼奇这重心已经出去了，这重型坦克，好球，马上就继续来深圳队的左边路，看阿奇姆彭传中打门，人家刘振礼将球拦下来，这球的位置呢并不是特别好，传到身后，好球，马上就继续来深圳队的左边路，看阿奇姆彭传中，人家刘振礼将球拦下来，这球的位置呢并不是特别好，传到身后打门，人家刘振礼将球拦下来，这球的位置呢并不是特别好，传到身后了，所以打起来呢比较困难了，所以打起来呢比较困难。刘嘉申，哇，这大长腿一伸，瓦卡索再起，后点，后点 F， 儿子跟这个球。这刘嘉申啊，刚才国命的解围那一下好像有点受伤了，你看这刘嘉申啊，刚才国命的解围那一下好像有点受伤了，你看半场的之前的那一次了，就是传中球制造禁区里面威胁的那一次，对，实际上就是从这内部空当呢把球打进去的，这就是我们刚刚说到的，就是在你的，这就是我们刚刚说到的，就是在你拽住了郜林的衣服，角球，金特罗还是一样的这个
主罚的方式，对，这样威胁不是很大。刘振林马上就往前面找犯规，朱建荣在身后呢有一个犯规的动作。朱建荣这名队员呢，我们讲成名比较早，但这些年我们讲得到主力的机会不多，去年是在青岛证明了自己的，之前呢也加盟过上海申花。哎，继续呢在左路发动进攻，阿奇姆鹏瓦卡索，因为他不知道身后的情况，凭着感觉把球呢再往上升，刘振礼又将球没收了。这段时间深圳队的进攻呢是很有针对性，哎，就是在左路呢多尝试一些，这是非常正确的选择。现在场上的形势就像拳击一样，上半场深圳队这些拳啊都给对方给挡回来，那现在下半场呢虽然这些拳没有被挡回来，就打的力量是轻一些，但是也算是打到了对方，能制造威胁了，这是一个好的现象。吴科维奇这名后卫除了身材高大之外，他的这个长传球特别准确，现在足球对于后卫出球的要求，他这一点是教练非常看重的。刘健的传球出现了失误，没有能够给到队友脚下。达普多拉今天的先发，相信呢下半场也会调整，像季潇轩在右边路呢，上场是季潇轩的先发首发啊，以阿卜杜拉这体能消耗的这种速度，相信六七十分钟也会调整了。主打刘家深的防区，对，继续呢在左路呢找阿奇姆鹏，这说明深圳队自己的调整，根据对方的变化的调整也是很快。瓦卡索转叶丽江，金特罗于敏成也跟上来助攻了，江志鹏这球传的有想法，那最后的实施脚法没有控制好，还是希望和卡尔德克呢有一个直接的连线。因为现在在现场呢，我们看有要下大雨的迹象，所以这小虫子在困扰着主教练小克鲁伊夫。天气是比较闷热的，今天其实广州呢是下了好几场雨了。拉多尼奇，哦，这下子转身又几乎过去了，有一个伸手犯规的动作，张远又对拉多尼奇是有犯规。这个防守啊，还是你要针对中后卫的要求的话，张远你是不可以这样，让对方太轻易的，而且还是比较笨重类型的中锋，这样轻易的转身过去，自己只能犯规，这肯定是不合理的，你丢掉了自己的防守位置。哎，非常好的转换进攻的机会，看看速度，阿奇穆鹏没能架起来，对方中间刘健很有经验，很有经验，一下卡住你位置，变成中场断球之后的进攻，吕鹏找周俊辰卡位置，好，张远这位置要的漂亮，对，这次呢周俊辰呢又换到了左路啊，这是他更擅长的位置，对，之前一段时间在下半场开场之后呢打在右边稍微偏多一些，但是队员互相之间的保护，刚才周俊辰一上去，拉多尼奇马上就去到他的左边路去帮助由攻转守的时候的防守站防区。可以讲青岛这支球队确实你不能小瞧了，他们去年可能比深圳队还要第一名第十四名的这种身份，训练有素。越位，高林处在越位的位置，场边我们也注意到呢，深圳队这替补队员基本上也都活动起来，甚至包括外援的中后卫波雷迪甘吉也在做热身，还有左边路的倪浩伦，戴伟俊上场比赛是没有出场，今天呢也在替补席上面随时待命。
收的是比较深的，但现在你看他这个架势，中场的组织起来的防守，三条线在给深圳队都在施压，而深圳队还是希望抓住对方的右边路，瓦卡索现在到禁区线附近，躺大了这脚，比较可惜啊，最后一下呢力度没有控制好。现在是三位左脚将轮番冲击刘家深的防区，在青岛队这一路的防守压力非常大，看看深圳队连续的施压会不会逼迫对方出现一些失误啊。这刘家深呢，他有一点，刚才啊，他那一次哦，还是出现受伤了，对，现在来到场边呢，接受一下治疗，还是他的那个刚才膝盖的受伤。现在刘家深还不在场上，叶立江好的，直接把周俊辰要带起来这个球给清理出去，好，刘家深。稍作处理，继续坚持比赛。他也是1.90米的身高，这两个中后卫，光凭身高就是你，光打卡尔德克这一点，你恐怕很难在青岛队身上占到便宜。对，反而应该像上一场比赛一样，卡尔德克呢拉出来之后呢，阿奇姆蒙去穿插对方的身后啊。扣啊，过掉了对方的吕鹏，禁区外围再扣，分给卡尔德克射门，门将拖出去。下半场比赛金特罗的发挥呢并不是很多，所以好像他也是憋着一股劲儿，刚才那一下呢他是今天难得的冲进来，对，冲进来连续的盘带最后的分球，角球已经开出来，但是还是没有形成威胁。金特罗没能传出去，后面有叶立江的保护。暂时青岛队射门方面还没有什么样的表现机会，因为青岛队的这个阵容呢，进攻的组织梳理啊，确实呢是能力相对一般，只能够通过一些长传，还有周俊辰个人的这种突击啊。如果说切断周俊辰和其他锋线队员的一个连线，减少他们这种长传球的话呢，可能就会很好的能够限制青岛队的进攻，就不让他们去找到锋线上两个高点。你看他这个进攻，右边路上来，一把深圳队这阵型呢往这边一吸引，马上大范围转移找周俊辰。可以比较一下去年的青岛队跟今年的青岛队，他还是中场方面你没有一个明确的组织的人，还是靠前场这队员打个人能力，是像亚历山德里尼如果在的话，我相信能形成更大的威胁。对，就这一点呢，亚历山德里尼的缺阵对青岛队影响非常大，他现在是要第一阶段结束之后，就5月15号之后基本上要第二阶段开始才跟球队来参加比赛。比赛已经过了60分钟了，比分还是0-0的僵局没有打破。中间找卡尔德克，武科维奇，你看他这个一对一的能力，就有外援的一对一的能力。卡尔德克你就很难讨到便宜。是。最后那是卡尔德克的犯规。深圳队目前还没有做换人的调整。哦，小库鲁伊夫好像在场边，是不是要跟助教做一下沟通了？鏖战了1.5个小时了，深圳队呢要准备换人了。嗯，郜林、金特罗直塞。中间王伟倒地拦住，变成对方的由守转攻的机会，这球也没能第一时间往前输送。好的，姜志鹏断得漂亮，哇，刘家深还有这天然的优势，大长腿一伸，防守面积特别大。对，这球呢姜志鹏传了一个地面球，小心对方的反击，右边空了。
大范围的转移球，周俊辰这球传的不好，哎，没有传到位。朱建荣呢，已经在右边的拉开了空间，准备接球了。深圳队是要把郑达伦换上。上一场郑达伦是先发的，打的郜林的这个位置，看是不是对位换啊？应该就是换下郜林，在右边路呢继续呢去。直接的大角球，嗯，姜志鹏，还好张元反应够快，阿奇姆鹏，前面再顶，力鹏把球交给了自己的队友刘嘉申，阿布杜拉来了，传球呢这个目的太明显了，好的，瓦卡索，像这种断球之后要打出快攻的这种节奏加起来，最后变成那个越位，可惜这个目的太明显了。瓦卡索，像这种断球之后要打出快攻的这种节奏加起来，最后变成那个越位，可惜。断球之后要打出快攻的这种节奏加起来，最后变成那个越位，可惜了。好，深圳队，好，深圳队，好好。嘎伦，嘎伦，嘎这个突，你看这。没有这样的直接面对球门，而且身前脚的机会啊。现在呢，郑达伦上来之后呢，在边路呢也是进攻的速度会比较快的一名球员。来，马上发现问题，巴利换下了，进攻的速度会比较快的一名球员。来，马上这边也是吴金贵发现问题，巴利换下了，巴利换下了。当时呢，深圳队都赢了，2-0，2-1。青岛唯一一个进球就是巴利打进的。做了一些调整，但巴利上来就是对位，打阿卜杜拉的右边路，任意球，找武科维奇。武科维奇拿到的是脚下，左脚马上出起来，呼呼，危险！中间刘嘉申，刘嘉申还蹭了一下之后，拉多尼奇投诉，对方是可能有抬手的动作。那一头我们再看，那球初始的用意应该是直接找武科维奇的头球过渡，但是在变化之后，拉多尼奇在后点是叶利江来贴身防守。动作应该不是特别明显，这个不足以让王哲吹哨。刘嘉申球还挡下来了，中间姜志鹏的拦截，哎，这时候这节奏要变化，加快起来。金特罗给呀，估计还带飞右边，哎，郑达伦等了半天了，直接起球，原地起，哎，这威胁不大，但刘嘉申的头球解围的不好。瓦卡索再起，阿奇姆鹏点过了。阿奇姆鹏这不到1.7米的身高，确实争高点不容易，你要传得很精准才行。好的一点是呢，在下半场比赛呢，深圳队呢能够打出一些速度来。对，上半场比赛呢，在对方密集防守的情况之下呢，根本打不出速度来。因为比赛当中你始终是匀速匀速，那对方的这个防守线，我稍稍移动一下就可以。像刚才那样的由守转攻的机会，你更要加速。是。好，姜志鹏、阿奇姆鹏，左边路二打二过来了，阿奇姆鹏传中打门，打高了，郑达伦，太可惜了，跟进到中路的抢点射门，像是一脚弹射。首先点抢到很不错，对吧？他的这个思路已经是跟阿奇姆鹏合拍了，阿奇姆鹏冲杀出来，大家看郑达伦现在的位置，后点，哎，他不断的往前移，找到了最佳的位置。对，大家也要看一下卡尔德克，卡尔德克呢，哎，是往中间跑，带走了一个中后卫，然后呢中路空了，所以呢这个让郑达伦呢到中间呢形成了一次抢点攻门的机会。虽然这球啊最后形成的传中有一点运气的成分，但是你不断的在对方相对防守线薄弱的区域，你去来攻击，总会有一点空当能利用上。实际上机会会比上半时比赛呢更多，而且更好了。拉多尼奇倒地，王哲吹了深圳队犯规，
李元一的犯规。阿多尼奇下半场还没有捞到什么攻门的机会，但是队员的状态还真的是不错。拉多尼奇，因为他今年是青岛到队最早的外援，那么准备期可以说训练各方面挺好。上抢的时候朱建荣有犯规，比赛也接近70分钟。今天总的情况还是青岛队以守为主，那对于这些反击队员的要求，特别是体能的要求是挺高的，所以吴金贵你也得审视，就周俊辰往后你还能拼多长时间，对吧？华丽回一回给刘振礼，就在这段时间瓦卡索的位置呢顶得比较靠前，反而李元一呢是拖回去呢，更多的帮助一下防守，让瓦卡索呢利用他的这种奔跑的能力在前面去冲击对手。姜志鹏也大范围的移动，在这儿拿球了。金特罗犯规了，这一下他是躲得快，动作是很大的一个犯规动作。刘健的犯规吃到一张黄牌，看看任意球的利用，到这个位置就离球门比较远了，金特罗像是会选择传球，还是打射程真的是远，但就是你看怎么样合理吧。打出去效果自己肯定，你看这表情也是不太满意。对，金特罗呢从状态来讲呢没有上一场比赛那么兴奋啊。上场比赛啊，大家不知道还记不记得，上来他就是一脚远射，对不对？也是队员自己调整状态的一种手段。刘嘉申、朱建荣、拉多尼奇两前锋之间能够打出一些配合出来了，但是呢确实都不是擅长脚下的球员。过了70分钟啊，我们也看看吴金贵他是不是要相对的让队员呢控制控制这个位置。现在郑达伦这一侧呢他是有很鲜明的特点，上场比赛的先发呢不能算成功，但也涉及到你跟新外援金特罗在右路这种配合也许不是那么的熟练，两个人的位置分工，金特罗时常过来右边拿球，两个人有点挤位置这样的情况。那现在也有更多的时间调整了，看两人能不能有更默契的配合。深圳队呢全部是压过了半场。卡尔德克、姜志鹏、瓦卡索转移右边叶丽江，前面郑达伦给啊，要球了，叶丽江好的边后卫套上后点，哎，赶上刘嘉申在这一侧的防守。叶丽江想要一个角球，对方王伟先伸出一脚，刚才郑达伦跟叶丽江的配合还是不错的，如果速度能够再快一点，传球更及时一点就更好了。球又回到李元一的脚下，看瓦卡索左边有姜志鹏，瓦卡索自己起，吴科维奇第一点顶出来，李元一马上跟上，阿奇姆彭做球，李元一中间哈尔德克碰了一下，哎，手球了。郑达伦觉得很冤枉，关键头我们再看看什么样的情况，看这嘴型啊，就是一直在说我怎么可能这个有手球呢。周俊辰的投诉，然后呢助理提示了主裁判王哲，那慢镜头也其实交代的不是特别清楚，郑达伦一定是觉得自己是
应该是肚子的位置碰到了球，不是手。好的，倒出来了，金特罗直塞过了，卡尔德克中间阿奇姆彭传中解围出去，这是有个好机会。连续两次啊，刘嘉诗呢在门前的抢点解围，但你看这队员的这种状态，身体的这种表现已经很疲惫，是非常吃力。哎，金特罗，周锦晨的纠缠，现在现场大雨已经下起来了。包括比赛啊，相信这应该就是变成雨战的架势。周俊辰的犯规给了深圳队一个比角球略好一点的位置的任意球。看看金特罗的金左脚能否连线禁区里面的卡尔德克，卡尔德克又在跟对方争位置。本场比赛现场观众人数，好，投球小球。中超联赛由中甲职业杯免费前来观赛的球迷朋友，裁判员呢认为这次卡尔德克并没有犯规，那出击的刘振礼是跟卡尔德克碰到了一块。再看看刚才那次的直塞，金特罗，他这种传球啊真是一绝，绕过了第一点，但是呢没有能够通过第二点。刘嘉诗的防守还是非常的及时到位。这是刚才那个角球，确实没有犯规，而且刘振礼我们也感觉不应该有比较明显受伤的情况。角球又开出来了，哦，姜志鹏这球啊抢得漂亮，瓦卡索瞄准了传，卡尔德克，哇，刚好是球弹高对方后卫碰了一下解围出去了，好机会越来越多了。换到另外一侧，瓦卡索来开角球，刘健先顶出来，李元一，瓦卡索面对吕鹏的防守先回到中间，李元一远射了，哇，刘振礼左手将球再拖出去。这段时间呢深圳队呢攻势非常多，连续的考验刘振礼啊，刘振礼呢还是注意力非常集中，连续做出一些精彩扑救啊。这段气势不错，看能不能把握住这股气势，把它转换成为盛世。场面上已经到了比较焦灼的阶段，两队现在都暂时啊替补席按兵不动。跟金特罗黑色的角球开前点，李元一没有蹭到，但是第二点呢又是瓦卡索，瓦卡索先护球，王哲示意他起来，巴利把球开出边线，持续的施压，哎，这时候就是要把这个节奏带快起来，而且需要一鼓作气啊。嗯，就趁着现在呢整个状态呢和节奏呢控制的比较好的时候呢，争取能够形成一个进球。那马卡索有空间的，给姜志鹏，好球，没能过李鹏，出来之后还是马卡索，自己选择突，两个人中间没能过去，还是刘健的防守。这段时间呢，马卡索啊，其实也是加强了在左边路的这种进攻，效果还是不错的。嗯，马卡索因为对刘健的犯规还吃了一张黄牌。对，就是在下半场比赛呢，他的位置啊是推得更为靠前，在进攻当中参与的更多了，而且呢比较偏在左路，所以呢也是有一些突破，还有45度的传球，产生了一些威胁。这也是瓦卡索他个人的特点，对，对吧？他是一个能拿左边前卫的后腰，对，所以呢、克鲁伊夫的这个调整还是很有效果的。看这个时间啊，深圳队还是得保持这个节奏，看能保持多久。
你感觉这个场面也就差一点点了。是，第一下球没有控制好，被青岛队断球了。吕鹏，拉多尼奇，朱金荣上来之后啊，拉多尼奇很多时候他往两个边去，中间巴力在给周俊辰没有射门的机会，还是姜志鹏出脚比较快。拉多尼奇要一个界外球。好，现在深圳队倪浩伦要上，换下姜志鹏，是对位。到第八十分钟，快八十分钟的第二个换人，还是希望呢能够加强呢在左路的进攻啊。张志鹏今天表现回到自己熟悉的位置，要比上一场比赛更自如了。总体的发挥呢还是不错的。今天张志鹏，后面十来分钟交给倪浩伦再去左边路发起冲击。瓦卡索，好，卡尔德克回来，瓦卡索马上转，好漂亮，一脚一转，郑达伦冲，再往中间走啊，自己带的不是太好。给金特罗，对方已经回到防守位置，瓦卡索又趟大了，这球比较可惜，自己的进攻细节呢没有能够处理好。嗯，两下，郑达伦一下，瓦卡索一下，最后那么好的进攻机会就没了。来看看刚才禁区里面打出来之后，姜志鹏奋不顾身呢就把巴力要拿着这个球啊，50-50的这样的刀山球，他也硬打下来交给队友，最后还确实创造了一个很有威胁的攻势。李元一也看到这雨天，也许球呢更值得这样的刀山球，他也硬打下来交给队友，最后还确实创造了一个很有威胁的攻势。李元一也看到这雨天，也许球呢更湿滑，远射去试一试挑战对方的门将。这两次攻门应该是深圳队今天最有威胁的两次攻门了。嗯，金特罗，好的，瓦卡索，看米浩伦上来了，这时候小克鲁伊夫就给他有体力的冲击，但是这一球瓦卡索也没有顺好，提前量给的稍微有一些大。嗯，裁判员改了一下，界外球给了青岛队。巴力，刘健，哎呦，还挺清楚，最后这一传，先把球传起来打周俊辰就好了，变成了深圳的右手转攻的机会。金特罗，外脚背要直塞，没能过去。哇，巴力这动作太大，王哲要出示一张黄牌，确实是一个非常危险的动作。巴力这些年呢，特别青岛上到中超之后，其实他打主力的机会就不是那么多了。金特罗，两个人没配合好，王伟再一个大脚往前开，拉多尼奇，嗯，张远这回一对一的防守任务完成的不错。林敏成再给刚刚替补上来的米浩伦，中间有卡尔德克，你看没有什么出球的点和线路。马奇姆彭，这样的话就难了，基本上都站死了位置。
而青岛队呢，在下半场比赛的人员调整，让他们呢在下半场比赛进攻上的机会其实并没有上半场那么多，而且没有那么好啊，就基本上没有什么攻势。是，这也涉及到刚才我们讲的，你周俊辰是反击的驱动力，一个阿多尼奇的高点，你总需要往前推进，推进就要看周俊辰，但是他现在体能的这种下降，你到后段他上的是巴利，就是考虑能这方面弥补一下。那巴利的这个现在的这个状态啊，你可能很难实施。卡尔德克在越位的位置呢，没有去拿这个球。前面其实阿奇姆彭、金特罗体能消耗都比较大。这时候我们看王永珀要上，第一场比赛王永珀是没上的，现在还有几分钟的时间，王永珀34岁的老将，看王永珀要上的话是换谁，要利用他的前场的这种组织能力、做球的能力。两个连换两人，布拉利甘吉也上，那就应该撤万元，换下张远，另外也换下瓦卡索、对，那相当于这两个换人是对位，对位的换人，布拉利甘吉代替张远，瓦卡索撤下，王永珀就打他的位置。深圳队换人，11号。今天瓦卡索比赛是获得了首发，也很努力啊，但状态确实需要调整。换下22号王卡索，小心青岛反击啊！这是有力，三打三的机会。拉多尼奇左边有周俊辰，拉多尼奇自己远射了，还有补射的机会。张璐拦住，漂亮！今天呢，再次做出了几次的精彩扑救。对，一个打两个，不吃亏。最后犯规了，三防一，这球呢是深圳队非常费力的把球反抢下来，还是很危险啊！对方的那两次的攻门都是很有威胁，如果不是依靠张璐的话呢，恐怕就麻烦了。青岛队要求再换人，他们是把6号，刚刚加盟球队的新赛季加盟的沃尔维斯塔换上，一名中场后腰球员。换下的是巴利，之前刚刚换上来的巴利。对，巴利，你看下去，吴金贵特意过来拍一下，你这队员肯定不高兴了，这样换，理解不了，可能就会觉得。这也是刚才我们讲的，就是你巴利上来起到一个什么作用呢？没有起到应有的作用。上来最后就是打一脚门。那这个乌尔维斯塔，挪威现役国脚，身材高大的后腰，你看在场上很显眼。对，之前呢也是有伤在身，所以呢缺席了第一轮的比赛。最后这个换人呢是加强防守。比赛剩余的时间也不多了，看这次下半场青岛队最有威胁的进攻，拉多尼奇啊，他这个反击中场带开始，可能最后一门心思也就想射门，因为上场比赛那个世界波打进之后有信心了，有信心了。这一球好好把握，金特罗送进来，让对方破坏米浩伦，哇，又让拉多尼奇拿到，犯规都要停住，这裁判员没有吹，叶丽江这一下裁判员吹了朱建荣犯规，青岛队教练组就在附近都站起来了。
朱建荣，他是这一招啊，是挺爱用。那禁区里面有时候给队友做球用差不多。你像这样的位置，朱建荣现在移动过来，他变成一个要帮补右边前卫，变成单前锋了。青岛队，金特罗传中被吕鹏破坏。王永珀大范围转移到右路，去年因为受伤病的影响，王永珀在深圳队也就打了6场球，也到赛季的下半程才有一些机会。马上要到下半场的伤停补时了，上去站一个左中卫的位置，找卡尔德克。下半场卡尔德克争顶高球，跟武科维奇的对抗完全落于下风。佟达伦，你得有人跟他配合呀。金特罗远射打高了，攻不进去，只能够外围尝试一些远射。最后下半场的4分钟的伤停补时，看这些位置都站死了。对，4分钟的补时，速度，哇，看拉多尼奇冲到现在了，他还能冲。乌尔维斯塔切布拉蒂甘奇，好，拿下来。王永珀还有时间，3分多钟了。袁敏成转移到右边路，金特罗，郑达伦已经到中间去了，所以金特罗呢自己往前带，创造一个任意球。周运晨，下半场后半段基本上是处于防守的态势，而且不少的犯规。对，体能下降的比较多。对，你看金特罗这突然一加速就已经要过掉他了。金特罗送进来角球，要好好的去把握好这次角球的机会啊。青岛队今天的防守的确是众志成城啊，投入的人也比较多，队员呢也都比较有经验，还前点被顶出，吕鹏呢破坏，金特罗，哦，禁区里面袁敏成，米浩伦用左脚再起，高点始终是对方的优势，李鹏顶出来，沃尔维斯塔，拉多尼奇。吹了王永珀的犯规，王永珀他替补上来就是打的瓦卡索的位置，中场偏左，因为金特罗呢还是习惯中场偏右。当然呢，就瓦卡索下去之后，李元一现在就比较专心的要打这个中间的后腰了。最后的1分钟时间了，金特罗打角球找王永珀，拿到了，王永珀对刘嘉欣瞄了一下，郑达伦那边这时候起，让郑达伦去跟对方王伟争高球很难，比较吃亏，身高上面有一些差距。青岛队前面接应的点比较少，球再转移到中路。哦，
朱金荣这一边可以。反弹是乌尔维斯塔，他是后腰，但是前插能力也特别强。哇，很悬，拉多尼奇。对，拉多尼奇认为布拉里甘奇呢有这个拉拽犯规的动作。拉多尼奇这投诉是要抱着他，那事实情况是不是这样呢？我们刚才看比赛的这个过程当中的画面，也不至于有这么明显的这个动作。哦，这个不至于。王哲呢，上场比赛啊，他就给我们证明了，2021赛季呢，他尽量不看 NBA 啊，自己的决定，这是最终的决定。阿奇姆彭传当过了刘嘉申，李鹏马上补上来，就没有时间了。